棒，头花里做英雄。哦，狙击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，狙击棒，你接上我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狙击棒，头花里做英雄。哦，狙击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王子的悬赏。据说这次淘汰赛对手的实力都很强劲，我们必须购买更先进的训练设备，才能进行针对性训练。啊？不过现在训练营资金短缺，钱不太够啊。啊，那该怎么办呢？但是别担心。哎，哦，抓获园灵可获得一笔巨额赏金，悬赏人幽灵王子。没错，我得到消息，这只小鸟好像在附近的森林出现过。哎呀，那还等什么呀？我们赶紧过去找找啊！哎，猪猪侠，等等我们！我的计划简直完美。哇，猪猪侠哥哥真是太聪明了。有动静。这不是给你的，快还回来。嘿，消失了。影子，快追！看你往哪跑！你已经被我们包围了。嘿嘿，快现出原形吧！影子怎么不见了？快关掉电筒！多个角度的光同时射到一个物体上，就会看不到它的影子了。它在那边。我们一定要抓住它。等等，我们是来抓小鸟园林的。那边有情况，我们快去看看吧。哇！快点把小鸟园林交出来！哇！你们休想！猪猪侠，园林前辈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呢？这不是那只小鸟园林吗？猪猪侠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你们看，是小鸟园林。喂喂，你们不要无视我。你又是谁呀？连他都不认识。他就是伟大的幽灵王子。幽灵王子。你就是发悬赏令的幽灵王子。没错，只要你帮我从老园林手上抢过小鸟，我就给你加双倍赏金，怎么样？哇，双倍赏金呐！
哎，等等，你要抓这只小鸟园灵干什么呀？你知不知道，这只可恶的小鸟园灵竟然偷吃了我特地从幼力星球带过来的蛋糕，必须给他一个狠狠的教训。啊，就因为这种小事啊，你要教训他？哎呀，大不了我赔你一包棒棒糖好了。嘿嘿嘿，这是我珍藏的限量版棒棒糖，是不是很吸引呢？哎呀，棒棒糖怎么能和我的草莓冰沙蛋糕相提并论？我的棒棒糖！王子，他们好像是参加宇宙杯的小虎队。什么？而且已经小组出线，打进十六强了。这样的家伙都能进十六强，真是越来越气人了。我们这样僵持着也不是办法，我提议来一场绝技球比赛，胜者就能得到小鸟，你敢接受吗？不行，我不能替他们做决定。答应他吧，猪猪侠，只有你能帮他了。好吧，我接受你的挑战。双方选手请就位，比赛正式开始，随机分配进攻方。看球！猪猪侠，我会让你知道违抗高贵的幽灵王子的后果的。黑夜暗流！还以为你有多厉害呢，不过如此嘛，天真的家伙。怎么回事啊？猪猪侠，你没事吧？刚才我的元灵能量消失了。黑暗的力量就像黑洞，可以吞噬一切元灵能量，所有的防御和进攻对我们都视为无效。都说了没用的。可恶啊！猪猪侠，自古以来，黑暗和光明就是相生相克的属性。你可以使用体内的光明能量驱散黑暗。光明能量，但是我该怎么做呢？猪猪侠，你在看哪里？黑夜暗流。猪猪侠，我的光明能量不起作用了。没错，光芒可以驱走黑暗，但这点光的亮度是不够的，这只能怪你的光不够强。不愧是我们的王子殿下，太厉害了！我不信！呀哈！嘿！可恶！现在的光明能量不足以抵抗他们的黑暗力量，怎么办？光明能量是打败他们的唯一方法，我该怎么帮助猪猪侠呢？就让我结束比赛吧！菲菲，我想到办法了！小呆呆，快召唤冰墙围住球场！
哎呀！他们想干嘛？蜘蛛侠，快释放你的力量！怎么会这样？哈哈哈，菲菲，这都给你想到了！可恶，竟然利用四周冰镜的反射原理，将它的光明能量瞬间增强数十倍！结束比赛吧，猛虎金刚闪！结束，获胜队伍小虎队。小鸟已经跟你道歉了，你以后可不能再找小鸟的麻烦喽。喂，王子，我们收到了幽灵星球寄来的牛排。哇，真的吗？等我回来。谢谢你们出手相救。没有啦，我们只是做了该做的事情。那园林前辈，您以后有什么打算呢？我这次出来是为了继续寻找儿子的下落，现在我也该走了。园林前辈，欢迎你随时来做客哦。这是我发明的园林通讯仪，以后你们需要帮忙的话就用它来联系我。好的，园林前辈，再见喽。事情就是这样了，我们的任务没有完成哦。情况我已经了解了，但是失去了那一大笔钱真的可惜呀。迷糊教练，你不要怪猪猪侠，这是我们共同的决定。怎么会呢？我为你们感到自豪，你们做得很正确。迷糊教练，嘿嘿，我早有所准备了。明天你们训练完后就去做兼职工作吧。不要啊！耶耶耶耶！别害怕，别害怕。即使就要离开我的家，禁不了，挡不住，好奇的心一天天发芽。